新北市土城昨天发生枪击案，那么新北市警局为此也加强扫黑力道，其中竹联帮捍卫队呢接受了委托讨债，但是没讨到，这个委托人不付钱，还嘲笑他们，这让捍卫队的会长恼羞成怒，带着小弟来报仇，把被害人关起来施暴，逼迫对方来交出车子，那么如今这群帮派分子也通通被抓起来了。 霹雳小组攻坚地点是竹联帮捍卫队的堂口，这次被扫，因为暴力讨债，他们南下押走被害人，再回台北拘禁，逼迫交钱，最后拿到40万块放人。五名嫌犯落网，其中30岁陈姓主嫌是捍卫队的会长，但并非每次讨债都得手，曾经有委托人讽刺他也不愿意付委托款，惨遭反噬。陈贤因此怀恨在心，事后。 伙同他的弟弟以及小弟等数人前往委托人的住处报复，分持枪械、电击棒以及西瓜刀，恐吓以及殴打。后来还胁迫被害人签立借据以及汽车的让渡书。处理债务纠纷，掳人拘禁，恐吓施暴，样样来，也造成被害人身心恐慌。板桥分局获报已经一网打尽，不允许帮派动私刑。记者刘松林、简正书，新北市报道。